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文我已经好久没给大家拍过视频了，差不多快1个月了吧。现在呢，我已经没在农村了，已经来到城市里，在成都因为我也是第一次到成都这边在这边租了一个房子，给大家看一下怎么样。这里面就是我租的这个房子，它白天的话，基本上就是很暗的，如果不出太阳的话。有一个厕所，厕所也得开灯。出去的话，那边有一个小的厨房。这里冰箱，那里洗衣机也有它这个房子呢，就是以前是个 KTV 嘛，大家都看得出来这上面还贴的有那种红的壁纸。改造的住房可以住，反正它就是租出去嘛，专门，1个月600块钱，还算可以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录在这里了。